找到这个进货点多不容易嘛，偷偷跟着我你也进，你什么情况啊？哎，这货要是不好我还不进了呢，啊，就只能你赚钱啊。我告诉你，我就是愿意进，就跟你一样。哎，不是，你进也行啊，你进来你就，你上来你就便宜五分，你这不是抢生意吗你？我说骆玉珠，做买卖得讲良心，就你一个人赚钱，你不怕撑死你啊你？管我的，撑死是我的事儿。哎，大家伙看一下啊，我这个首饰的材质是最好的，款式是最新的，全商场就只有我家有，他家都是仿牌的，两块钱。我这个人就是不争馒头争口气，我三块五一对。你要哪个？我拿那个紫色的，对，我要那个紫色的。啊，紫色的哈。对对对。嗯。喝一杯。妈，你也喝酒？找你。对呀，你妈高兴。跟冯姐把账都分利索了。哎呀，跟孩子都没说这个。八毛钱的成本，一倍多的利润，还一抢而空。我估计这个主意冯姐领导是想不出来的。当然不是他，怎么可能是他呢？嗯。哎，你看没看见我其他首饰也卖出去不少？关键是整个商铺反而是我这个尾铺生意最好，肯定是好能好多久呢，谁都不是傻子，以后谁还能上这个当呢？妈，上什么当啊？大人说让孩子把耳朵关起来，你说多少回，纸里包不住火的。哎，反正你是眼前占了一个大便宜，将来怎么办呢？人间正道是沧桑。杜署长，不让什么桑？你知道你在担心什么？我就这一回，我跟冯姐都说好了，没有什么事大的。你说啊，你说我出来啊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！哎，雨珠，雨珠，快出来呀！雨珠，雨珠，明天来景商铺要演出戏。啊？说什么呢？你们演什么戏啊？少装了，冯姐都跟我们说了。就是这小，哎，我们还有点存货。小旭，跟叔碰一下。这是酒。好，你们娘俩啊。真的，以后不再干了。就这一回。
干嘛呢？你别说啊，玉珠挣钱是有一套，就凭这一点就比你强。他那是小聪明。你拉倒吧，不管怎么说你算是娶了一个好老婆。十一加七加九加三十八。还没过孩子那关啊。不是你看什么呢在这儿？从你到我们家开始就来回溜达，一直在看这些馆子。玉珠跟你聊这两年的事儿吗？肯定聊了。怎么说呢？就说，在他最难的时候、最落魄的时候，是那个人，就是他爸爸。你等等我。我再说一遍，十一挺好一个人，是条汉子。十一加七加九加三十八，得多少？六十五。再乘以三除以五，等于多少？三十九。太可怕了！再吹一道。这还算数不错啊，学过心算？哪有？过去跟他妈妈走南闯北，什么活不卖？这钱不能算错了，那不赔了吗？逼出来。看来将来还是干这行的料了。哎，你说玉珠现在还愿意管你净水叔吗？反正我每次去看净水叔的时候，他都不会跟着去的。就是当初啊，闹得太凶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这个节啊，过不去。不过呢，我发现这个金水叔啊，变化挺大的，整个人都变了。反正我每次看他的时候，他也不跟我讲话。反正我记得你跟我说过，说这老头是个宝。是，但是村里人现在不这么讲的。村里人说他老了，说他这个地方啊落伍了。我是觉得可能他心里还是有东西的。其实义乌这两年啊，发展挺快的，你也知道。但是陈家村的人呢，都受到了陈大光的影响，一心只想挣大钱，没什么人愿意踏踏实实在家做小买卖。年轻人都想往外跑，什么跑车皮呀、跑条子啊什么的，相互之间攀比、吹牛，整个风气都带坏了。净水叔啊，跟我聊过几次，老人家心挺重的。哎，你们聊什么了？积少成多，做大买卖。积少成多，我是这么认为的呀。我觉得这老头呢是在等一个机会，确切的来说呢，他是在等一个真正懂他的人出现。该出手了吧，江河。现在很多人都认为你现在在帮你老婆卖首饰呢，但是我了解你啊，你那三个商标可不是随随便便注册着玩的，对不对？我也一直在等。这话怎么讲？首饰呢，其实就是这是第一步首饰，第二步五金，将来是百货。咱们先说这个五金啊，你觉得常人对这个五金是怎么理解的？就是日常五金嘛。什么锤子、钉子、铁丝、锹啊、镐，这不都是五金吗？没了啊。五金啊，真正细化起来可多了去了。你看啊，要细分起来，五金有厨房五金，有卫浴五金，有门窗五金，有家装五金，有机械。哎呀，我跟你讲，一天都分不完的。这是一大块金山呐，我要拿的是这整个的，是一大块的。
行啊，陈嘉和，你们现在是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，你说你们不挣钱谁挣钱？气死你！我不生气。积少成多。这些啊，都是精钢打造的，安全使用多少年也不会错认的。我是看了一圈啊，我觉得你们这个刀具啊，真挺好的，质量也都过硬。但是有一点，我提个小小的建议，不一定对啊，仅供参考。嗯，你说吧。我觉得您这些刀具，式样有点少。这式样还少啊？哎，厂长，您知道吗？在国外啊，现在这个刀具细分了很多品种，比如说有切肉刀、蔬菜刀、剔骨刀、长刀、短刀和砍刀，但是您这里我看只有菜刀。小伙子，你一路挑过来见多识广啊。谈不上谈不上。你一定是从大城市来的吧？啊，我是义乌人。义乌？义乌哪儿的？陈家村您去过吗？你还是回去吧。啊，我们这小庙请不起你们陈家村的大菩萨。不是怎么了？我这儿不接待你们陈家村的人。啊，改天再吵一架吧。你这脑子太好使了，我几天卖了好多都大半年的货呢。姐，那个招数只能用一次的，少来。肯定是你们家程江河又说你了是吧？你怎么那么怕他？我说你们家这口子，这一天到晚来了也不做买卖，就在那跟人瞎聊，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啊？我不知道的，我也不过问他。得了吧，你就不愿意告诉我，我知道了。